为何咳嗽老是好不了？可能问题不在喉咙，久咳不愈，找对方法，轻松改善。你是否经常咳嗽不停？喉咙痒、干咳、痰多，咳嗽反复不好。其实，咳嗽不仅仅是喉咙的问题，可能隐藏着更深层的原因。咳嗽的常见原因，你中了几条？感冒或病毒感染，受病毒影响，通常伴有喉咙痛、流鼻涕等症状。细菌感染、支气管炎、肺炎，咳嗽剧烈，可能伴随发烧、黄痰，需及时调理。过敏性咳嗽，由于花粉、尘螨、动物毛发等过敏原刺激，容易反复发作。空气污染，长期吸入烟尘、雾霾、化学气体，导致呼吸道敏感，咳嗽不止。胃食管反流、GERD的胃酸反流刺激食道，引发慢性咳嗽，尤其是夜间加重。长期吸烟，烟雾刺激气管，导致烟咳，久而久之可能引发慢性支气管炎。体质虚弱，免疫力低下，身体抵抗力差，容易反复感冒和咳嗽。光吃止咳药有用吗？只是暂时缓解症状，治标不治本，可能含有镇咳成分，容易让身体产生依赖，没有增强免疫力，咳嗽容易反复。真正的改善方法，从根源调理，激活自然治愈力。使用丙汉人参粉，从内而外调理体质，增强免疫力，减少咳嗽反复发作。为什么选择丙汉人参粉？100%有机长白山人参采用整株足6年人参，确保营养完整，药效更佳，突破传统技术。低热温烘焙不同于传统高温烘焙，保留人参有效成分，不燥热，不伤身，补气造血，增强自然治愈力。与一般保健品不同，丙汉人参粉能补气养血，让身体自我修复，润肺止咳，增强抵抗力，促进肺部健康，减少喉咙刺激，缓解久咳不愈的问题。健康食品，全家适用，适合孕妇、婴儿、病人及所有人群，无副作用，可安心长期服用。改善过敏体质，减少反复发作，长期服用有助于缓解过敏性咳嗽，让呼吸更顺畅。正确冲泡方式让效果更佳，每天2到4次，坚持调理。先放自来水，加丙汉人参粉，摇匀激发人参皂苷关键活性成分，再加入沸水，激发更多营养成分，趁热饮用，吸收效果更佳。简单几步，远离咳嗽困扰。坚持使用，增强免疫，远离咳嗽。搭配蜂蜜、枸杞、红枣，养生效果更佳。关注我们，每周2、周4分享健康知识，帮你了解更多养生秘诀。有健康疑问，欢迎留言或私信咨询。下期见，不见不散。